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李老师。那上海的话，天气开始慢慢凉了，在冷热交替的季节当中的话呢，很容易造成一些喉咙痛，以及或者说你会有一些咳嗽的一些症状。那今天小李老师来教你一招我们气管的拉伸，来帮助你尽可能的远离这样的一些问题。当然，如果说你正好有一些咳嗽或者喉咙不舒服的这样的一些问题的话，也可以尝试一下，或许可以给你带来意想不到的帮助哦。OK， 那我们首先来了解一下咳嗽的机制，其实就是你的肺或者气管壁当中会有一些异物，人体采取咳嗽这样的方式把这些异物想要排出体外。那所以如果说你的肺以及你的气管弹性其实会比较好的话，那其实这样的情况会比较少出现。那所以我们怎么样去拉伸我们的气管？那非常简单的一个道理，拉伸都是把我们的一整块肌肉怎么样拉长，来恢复它的一些弹性。由于我们现在含胸驼背，其实我们的气管加上我们的肺，因为你驼背嘛，含着，所以说你的肺都是被压住的，你的肺也没有办法充分的舒展。所以这样的一个拉伸方式的话呢，可以帮助你的肺气管得到一个充分的一个伸展，来帮助你平常远离这样的一些问题。那具体的话呢是这样，首先你要深吸一口气，把肺充满，然后肺的下半部分就可以拉长，然后脖子向后仰，气管拉长一部分，然后舌头用力向外吐，更加的拉长。然后在拉的过程当中，你发现有非常强烈的喉咙里面有牵拉感的话，你就说明你的气管还是比较紧的。深吸一口气，肺下去，然后的话呢，脖子向后，舌头吐出来，非常简单。非常简单的一个方法，它通过你深吸气把你的肺充满，那你肺的下半段其实就是往下走了，因为肺充满了，然后再把舌头，因为跟气管其实以筋膜的形式连接着，用力的吐出去，一上一下这样打开，来起到一个拉伸我们气管跟我们肺的一个作用。那希望对你有帮助。如果说你试了一下之后还感觉不错，记得点赞、收藏加关注。今天的视频到这里，拜拜。